而且我觉得有时候病人讲的话就是大家不要太过度紧张，有时候其实我们常常医生去问诊啊，他就说他对什么什么过敏啊，结果问起来其实根本不是过敏，有时候我病人说哦我不能吃什么什么药过敏，然后说啊那你过敏症状是怎么样，我吃了很想睡觉，他就认为这个就是过敏，可是就副作用而已。对，那其实只是可能药物的小副作用，范围扩大就比较安全一点。对，病人都这样，都讲超多的。对，还第二个你不想遇到的恐怖手术并发症的，啊，像我们常动肠胃道的手术，所以我们常会发生一个很常见的并发症，就是因为肠胃道的手术切完之后有个特色，就是要重建。你不可能胃切掉完之后就不接，那你吃的东西是不是都下不去了嘛？所以你一定要把那个拿一个肠上去接嘛。我们外科这种手术最常遇到的并发症就是结合的地方长。不好，但是一般来讲，结核地方长不好，你感觉不要怎么样，因为我们开这种刀都会放引流管，所以就算它长不好的话，也会流到体外去，就是让它，我们就通常是用时间换取空间啦，给它留2个礼拜、3个礼拜，然后给它很好的营养，让慢慢自己长回去。但是你知道吗？有时候流出来的这些东西，就算我们放引流管，它还是会造成一个非常大的并发，非常不止，非常大的并发症。之前我们就因为这样差点产生一个医疗纠纷，而且很严重。那个病人才56岁哦，他是连续半年都吃不好，体重瘦了快要20公斤。他刚开始大家都一样嘛，当你体重变瘦，你会怎样？高兴哦，前几个月会高兴嘛，后几个月就会害怕哦，因为实在瘦得太夸张，就很惨嘛，就很害怕。他又吃不下，后来是吃到有点会吐了，他还被他的老婆抓来我们门诊来看，那时候我们电脑上一看就知道胃癌嘛，好，感觉起来就最少第3期。那时候开刀前还跟他讲说有可能不能开，因为有时候里面的小转移是看不到的哦，等他开进去才知道。但我们开进去就他运气还不错，还可以开。好，我们就把它开下来，出来当然就是第3期的最后面，才快要靠近第4期了嘛。那一开始我们就跟他讲啊，因为他先生来开刀的时候体力很弱嘛，哦，这么多半年瘦了10几公斤，谁体力会好？一定很弱嘛。所以我们跟他讲，我们已经跟他讲了一句说，你术后可能会有一些并发症。就前3天那个，好像上帝有保佑一样，他就恢复得很好，引流管都很漂亮。到第5天的时候，我们想说啊，可能会过关了，因为还是都很漂亮，也没有肺炎，什么都没有。啊，第6天的时候就哎，看到那个引流管开始出来那个胃液的颜色，那我们就知道说啊。还是愈合不良的啦。不过一开始我早上去看他的时候，我还跟他讲说啊，这个大概没有关系，因为出来的量不多，才100cc。我就跟他讲说啊，这个应该没有关系啦，哦，就是刚才讲的嘛，用时间换取空间，可能再让他撑1-2个礼拜，他就会自己长好了。就后来我就到林口去开会了，后来就下午就被那个护士小姐急扣，因为病人的血压从101直接动到60，就快挂掉。然后而且他是说那个引流管哦，就在1个小时之内出来了500cc 的鲜血。那时候我们就赶快通知开刀房哦，准备啊，我就可能从林口回来。我回来的时候，病人已经躺在手术房上等我了，哦，就直接冲进去，就打开来一看，就一个血管一直在喷血。然后我们就把它绑好就出去，家属说我弄好了，哦，但后来病人还是3-4个礼拜之后还是很顺利的出院。但是家属就很质疑啊，说，哎，你早上才来刚刚看完病人，哦，说流出来这个100cc 没有问题，哦，叫我们再等1-2个礼拜，哦，应该会好。为什么你才刚讲完没有2个小时，病人就倒地了？其实真的不能怪我们，没有为什么，啊，就是因为胃酸这个东西，你看它 pH 值才多少，强酸呢，欸？它流出来之后，你血管就在旁边。我们之前开刀的时候绑好了血管嘛，被那胃酸一进就松开了。它就是这么倒霉进在那里面，砰就流啦，它就怪我们没有绑好。对啊，其实有时候我们就是很冤枉啦。那我因为子宫肌腺瘤的关系，已经压迫到我的腰椎不能挺腰，压迫我的膀胱。会尿失禁，要包尿布，甚至连排便功能都会不正常，所以他莫名其妙出血，我最后因为已经有9公分到10公分，不得不去开刀。我就问了医生说，我动这个刀是要整个子宫拿掉，还是会有什么现象？他说下下侧叫子宫拿掉，但是我尽量看，因为我现在不能给你答复，因为我不可能现在给你动一刀看，所以我就说好。你知道我早上一个人哦，把行囊背好啊，我自己去7点报到，就我醒来已经是晚上6、7点。那我醒来的时候，我只知道这边好痛，因为一直被打。因为我事后知道被打，为什么要叫你啊？你要醒啊！马丽乔，马丽乔，我都有硬，可是我都没有醒，血压一直很低，所以一直不停的被打被打。我反而是听到我晚上醒过来第一件事，我是听到虞美人。你给我醒醒吧！你还在，你死人脚是冰的，因为虞美人去看我，我脚手脚都冰的。我只听到虞美人在叫我，中间什么护士打我，然后叫我苏醒，我都不知道。然后我嘴巴还带了一个，它就是止痛剂，因为我一直说很痛。然后我手被绑起来，为什么手被绑？我中间可能有去抓，然后我自己就开始抓脚干嘛？那因为有尿袋的关系，所以我都把尿袋又把伤口，所以我一直身体呈现的一直在发炎的状态。所以虞美人跟我讲，大小姐，拜托你，你要让你自己赶快清醒。你现在清醒了吗？
我看到他我讲不出话，我不知道为什么，好像喉头淹着一样，就讲不出话。那因为我都不能吃东西，我还在不停的被打，因为他要你彻底清醒，因为我血压太低。我就问医生说，我很微弱问医生说，我大概什么时候可以好？医生说你现在什么不用想，你把你的血压恢复正常，然后你慢慢呼吸。然后他把我拔掉，拔掉的时候把那个止痛拔掉的时候，大概到了半夜我又痛，所以医生说你就慢慢住院住院。那为什么我会有并发症？其实这是我自己的不好，我没有怪医生，因为我要躺七天，以这种子宫肌腺瘤拿掉对一般人是小手术，因为人说就当生了孩子瘤拿掉就 OK， 医生帮我保留了子宫，我很谢谢他，他也跟我讲保留子宫。然后我第三天因为没有人照顾我，我连吃东西都没有得吃，所以我说我回家好了，回家最起码有家人，然后尿袋还在，然后我都要下床，我完全不能下床。那医生只讲一件事，只要你能下床，我就让你出院。我为了赌医生这句话，我就叫护士，我可以下床。我走到地都抖的，都抖，手脚都抖的。但我为了就是想要出院，所以我第三天我就想回家，然后我就出院了。就医生说出院说你一定要准时吃药，还有血压发现任何问题，你有发高烧，你一定要回医院。好，我出院。我就这样回去，可能是我憋尿吧，我开始肚子就大了，然后我就想，应该没事，可能没有排尿，因为尿排不出来啊，我排不出来，我真的排不出来，我一直想，但很痛，因为在这边动嘛，很痛，我又再度的回到医院，结果严重的骨盆腔这个地方积水，又排不出尿，那个时候不知道整个大好大好大，然后捏了会不会痛？会，你尿出来。尿不出来，尿不出来，真的尿不出来，所以当时有败血症的危险，所以赶快紧急打了抗生素。我人虽然清醒，但是因为我下半身完全麻掉了。那这个并发症，其实医生就跟我讲，你出院的风险是什么，他都有讲。可是我认为，我有听话，所以当时就是败血症，然后又引发了骨盆腔发炎，所以我到现在来讲，基本上我都不能够这样坐着。因为坐着之后回不去了，因为发炎之后就是有伤到，因为动了一些手术。我动完手术之后掉头发是我大概人生最可怕，我头发很多，我怎么掉头发是从一半。但是为什么会掉呢？他又不是。那个他可能是动完手术之后他很瘦嘛，营养极度缺乏，所以就会落发，30几缺乏。没有，我长发进去，我没有剪头发，因为来不及剪。然后我一进去，头发只剩一半出来。肩膀的地方全部一整齐掉在床上，我吓哭了。医生说不要怕，头发它是会长的，因为你动手术有时间是中断的，因为麻醉你中断，所以头发没有养分。医生是这样跟我解释，我不知道是不是安慰我，所以我应该是安慰你。所以我就说，这个并发症都是医生想象不到的并发症，可是它发生了。那我将近用了一年半的时间，因为后来很痛。又住院住了七天，我瘦到35公斤。我记得我那时候完全医生说我可以出院，我出医院门的时候，那风一吹来，我又回来太早了，因为我太轻了。如果是你的病人，他三天要出院，你会怎么跟他讲呢？没有啊，他我们还是尊重病人啊，一样是跟他讲这样的话。所以我这我现在他门口又吹回来，你看吹回来吧。不不，我出来说，对马尿很可怜，但是我刚才是在同情他的医生啊，照顾他也很累啊。我真的非常谢谢医生，谢谢你。其实我当时医生真的有点委屈，因为家属尤其是我妈，她就说你怎么让她出院，不是你女儿要求的，我女儿要求你医生怎么做，尤其爸爸军人就马上。对啊，我也这个事情我跟我爸爸就讲说，爸是你女儿选择，你废物，你嫁了谁呀？我多冤枉。你看你看医师人家都那么可怜了，谈笑风生。我们之前就是在日本有一个新的手术，就是可以开胃癌，早期胃癌可以用内视镜就把这个胃里面的癌症就把它开掉。那之前刚进台湾的时候，可能很多技术都还从日本刚引进，很多观念都还不是很成熟哈。那我们这个做胃癌也要做全身麻醉啊。之前又听过有一家医院，他们可能是做第一台还是第二台这种内视镜的胃癌手术，就做的时候非常顺利哦，然后病人也都没事，就。都好了，麻醉好了，顺利开下来就推回病房，很开心。结果一推回去，病人就不呼吸，就脸就黑掉了。然后当然就是马上就 CPR 啦、插管啦、急救什么都来。
然后就接了呼吸器，就送进加护病房。但是进了加护病房以后，就发现接氧气的那个机器哈，我们接了呼吸管要给他打氧气，就是我们用100%纯氧，怎么打他还是这个血氧浓度都很低，大概就40-50这样子。那这个时候我们是医师嘛，有时候就会想啊，这个很有可能是肺部在麻醉的时候或怎么样出了什么问题，就给他送去做电脑断层哈。那个医院的医师，那个我以前的同事就跟我说，后来做电脑断层就说，哎，发现他急性肺栓塞啊，肺部的血管被这个血块塞住了嘛。那大家一定觉得很奇怪，哎，为什么无缘无故做个内视镜手术好好，怎么急性肺栓塞？其实原因是出在他的脚，就是说，其实林医师在这边就知道，其实我们做那种内视镜手术的时候，有时候只要时间太长哈，你一个人长时间就这样躺着不动。你的脚的那个血管的血液会凝固的，就是不流通了，所以会变成一个叫做小腿里面的血管会阻塞，叫深部静脉血栓啊。那这种血栓会形成血块，这个血块在我们抬病人，然后病人后来醒了，他自己动挤，这个血块就顺着血管就跑上去的，然后又跑到心脏，又一打到肺，就栓在哪里就中风了。对啊，结果他就很倒霉，他就是把他的肺部血管就塞住了，结果后来就进加护病房，还好这种发现的早，然后人又在医院，后来没事的，就是打针啊，溶解血块，他就还是有救回来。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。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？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